我是 B-box 的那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cho 李场俊，欢迎回到我的 B-box 一周一教学，跟我学 B-box 不走冤枉路，学会了 B-box， 别人好羡慕。今天要教就是这个声音，内吸卷舌音。这个声音到底怎么做呢？首先卷你的舌头，卷起来之后呢，吸气，因为它是吸气的声音，这个气流会跑到肺里面，这样子。那舌头会这样震动，然后产生跟上颚的摩擦力。焦点放在哪边呢？就是舌头的中间位置处，这个位置跟上颚摩擦的交界处，焦点放在这边，然后吸气，着重在那个位置，你就会找到最好的声音位置。就是有这样子，可是单这样听其实没有那很悦耳，但是你用在节奏里面会是一个非常好的音效。然后做这个声音的时候，可以分那种小片段、小片段，也可以一大片，就有一个高低音的那个走向，可以把它当成一个你独特的音效，然后去玩它的那个高低起伏、大小声，然后段落。那你小小要注意的部分就是说，你可能会吸太过头，可能会呛到，因为吸到口水，或是那个气流吸太多，因为这个很容易一直要吸很多气，所以自己练习的时候要多多注意一下。那我们来进入节奏的部分咯。这个节奏有哪些声音呢？大鼓，内吸的卷舌音，这样子，内吸 K 小鼓 ，Hi hat 这4个声音，我来示范一次。设定速度80 BPM， 我们来做一次哦。这支影片到此结束，喜欢这支影片，请在下方留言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按下小铃铛。有新的影片，你会最快收到通知。我是 Echo 李场俊，谢谢大家收看我的 B-box 一周一教学，我们下周见。